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旁边是第二帅的啊，这个头型是我昨天给他剃的，非常的帅气。我们现在去修空调啊，这个空调，狗叫了，空调不制冷啊，我们马上去带大家一起看一下啊，这家伙旺财都叫了。这空调有点小，等会儿要给它左边给它拖一下。这啥牌？GMCC 不压缩机吗？空调开是开了，好像缺氟利昂，老板。它这个漏，这个地方漏，你看，这个地方漏，上面全是油，100%是漏氟，漏的特别明显了，全是油。我们现在测一下压力啊，看它里边还有多少压力。2个。你说它漏，它还有3.5个呢。收起来，马上把那个大头子下来，把它重做一下，那个头子漏气。这个头子我们刚才用那个洗涤精检查了啊，它那个呢就是在3-5秒啊，3-5秒才冒1个小泡，这种慢漏气啊就比较难查。刚才看了半天，眼睛都看花了。这家伙没有个火眼金睛你是整不了。等一下我们把这个头子重新做一下就好了，重新做一下，然后把氟利昂再给它添加到位就 OK 了。这个天呢整到4个压就行了。这个头子可能这头子是不是有点大啊？好像有点脏，杂质比较多，有脏东西啊。做这个头子呢其实还是比较简单的啊，就像胡师傅这个，经常看我视频的人你们都知道啊，做这个头子主要就是啥呢？要做到光滑圆润，然后这个大与小呢，就要自己掌握核心技术了。有讲究哦，啥讲究呢？不是那么简单的，叫熟能生巧。熟能生巧。胡师傅这个头型，小哥剃的还是可以吧？啊，马桶盖发型剃的还行啊。哎呦，这发型整的没毛病啊！这小哥毕竟干了10年呢。有需要的可以找这个小哥给你剪一下、理一下。上门服务一下子。对，加紧哦。加紧啊！这个加紧。加紧了，你写那对不对？做这个头子，这玩意儿，你把它这个大与小，这个头子又出现了。上次不是那个叫啥电动的呢，然后这回改成手动了，没电动。胡师傅那个电动的今天没带啊，再看看手动的效果。这个一定要把它烤好，不烤好的话不行。做这个头子还是有讲究的，会者不难，难者不会。这玩意儿你要新手的话，一定要多做2次。现在变成手动的了，看着啊，马上就要彰显一下这个实力就来了。大家不要以为是用手拧啊，这是瞎扯。马上胡师傅有他的那个招数。他这个地方，它下面你看还有一个那个玩意，看到了吧？可以用扳手，知道吧？旋啊旋也行，是吧？假如你没带电动起的话，就这样旋就 OK 了，知道吧？等会儿看看这个玩意做的头子行不行？好啦，好了，这么快的？我其实这样旋就旋好了。哦，我有劲，你知道吧？我的妈，你也太能吹了，小伙子，你不能低调一点吗？看，非常光滑，你看，正调，可以 ，beautiful，哎呀 ，beautiful，那还得了，还得了，大师工艺啊，匠心制作，出自胡师傅。你慢点，这管子比较硬哦。本来那个小管，你看就跟蛇一样的。刚才由于这个粗管子勒得比较紧，胡师傅给它垫了2块板，就让它稍微高一点啊。稍微高一点以后呢，这样管子就好接一点了。因为它这个管子可能长度有限，没办法，只能这样。哎，慢点，马上排个空就行了，就正常排个空。这种22的老空调啊。特别的抗造，没关系啊，有一点点空气在里边没关系。好了，排个空，看到了吧？排空方法很简单啊，细管子一，OK，O 不 OK 啊？你嗷都叫了还得了？你这无情哈拉少啊！岔气了，别岔气。是，小哥俩。哎呀，这啥？你行不行？快点，
这2天身体有点虚。哎呦我的妈！强忍着剧痛。哎呦我的妈！小哥应该出手，知道吧？快点，你这紧个管子也是。哎，行，查一下。好，洗点。洗得进。这没有嘞，你马上到别的地方，你就要以旧换新。这个没有。还有，查一下。整点洗洁精润滑一下子，然后如果漏气儿的话，它就会冒泡。刚才那个地方下面就冒泡，这回我们看看它还冒不冒啊？多等待一下子，不要着急啊，请勿着急。你甭管它22还是32还是410制冷剂，只要它漏气，它就冒泡，知道吧？洗洁精就是这个查漏之王。哎呦喂！哎，你别起多了，你起那么多，行不行？哎呦我，呸！你手使劲，你后面也使劲啊！哎呀，哎呦，你这还放上烟花了，搞好就搞好了，你鼓掌这，哎呀，行了，2个阀门打开，快点，我受不了了。幸好我戴了口罩。胡师傅这个人啊，不上路子又不是1天2天了啊，相信呢你们长期看我的视频应该都懂。这家伙再使个劲儿，怎么上面使劲儿，后面还跟气儿啊？没问题，把阀门打开。这就是我为什么平时装空调、修空调也好，你看我很少站在胡师傅屁股后面，知道吧？这玩意儿带有一定的那个啥，杀伤力太强。打开，把2个阀门打开。好像几里的。2个阀门都打开，行了，马上开机把氟利昂充到位就行了，这台空调就完美收工，300块又进账啊，非常的完美。都紧。空调我们已经搞好了啊，这个呢，它其实这台空调很简单，哎，什么简单呢？其实它就是一个头子漏气，导致这个制冷剂压力不够，所以呢，它感觉这个冷气不太好。其实它是有冷气的，但是就是冷气不太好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头子就是修复了一下，然后把氟利昂给它添加到位，所以呢，这个冷气就会特别好。然后呢，等会儿就收票子走人就行了。因为这个路程啊太遥远，我们来之前就讲好的是这么多啊，因为我们没来之前就讲的就3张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边路程大概有40几公里，这个是集装箱的，知道吧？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